台积电宣布即将到高雄设厂，而未来厂址就在中油高炼厂区。对此，高雄市长陈其美表示，未来产业在水电供应上不是问题，而市府也将会全力协助产业需求。我们在电源的供应的这个部分是从来没有问题的，那水那更不用讲，在今年的这个缺水的期间，全台缺水的期间，我们高雄是第一个翻转水情的城市，所以在这个过程，我们一方面度过我们高雄的缺水的一个困难。其实当时包括这个投资方他们也缺水的问题，我们也协助他们解决。所以我想我们也非常欢迎台积电能够到我们高雄投资，那我们也一并会解决很多在未来建厂以及因应产业需求，在整个后续的建厂的所有的必要的一个协助。台积电来到高雄，未来与台南串联，也将成为完整的半导体产业聚落以及科技产业发展重镇。此外，针对土地整治缩短期程，陈其迈也提到，每天都会追踪进度，一切都在计划当中。我们在高炼厂区有一个前进指挥所，是每天我们的处长、副处长级都进驻在现场，就看整个现在污染的整治状况。到目前也是进度有稍微超前，所以我们每天都有一个报表，我自己都会看到底这个进度到什么时候。那我们大概预计在明年中会交地给台积电，都一切都按照计划在进行。陈其迈上任之后，不断大力招商引资，期待未来台积电顺利进驻高雄，带动高雄产业转型起飞。记者李佳龙、潘文玉，高雄报道。